中国的第一个人造卫星名字叫做东方红一号。它在几十年前就已经成功发射，这颗卫星意义非凡，创下了许多世界纪录，其中包括研发时间是世界最短，而且是世界上第一次发射卫星中质量最好的一个国家。中国也成为了能够独立完成卫星发射的第五个国家。中国的航空航天领域更进了一步。几十年之后，中国如今属于世界三大航天强国之一。中国的导航卫星、气象卫星等都在全球属于顶尖水平，是中国人的骄傲。国际的最新数据显示，世界一共有1000多颗人造卫星，其中美国数量最高，中国的卫星少于欧盟几个国家的卫星总数。各个国家的真实情况到底是怎么样呢？一切让数据说话。美国无疑是世界上的超级大国，共有593颗卫星，而且技术在全球是最顶尖。世界第二是中国 H， 一共有192颗卫星。虽然数量少，但是中国的卫星质量却名列前茅，其中的很多技术也是其他国家没有的。第三名是俄罗斯，俄罗斯一共有135颗卫星，其他的国家卫星数量都不多，主要原因在于其他国家的技术掌握不是很多，卫星主要进口中国、美国或者俄罗斯等尖端技术国家，并没有掌握真正的研发技术。全球除了中国、美国、俄罗斯以外，其他200多个国家的卫星加起来才539颗，与中国、美国、俄国的差距非常大。相信未来随着中国的发展，各国之间的差距就越来越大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访问 TTNews.xyz 获取更多相关资讯。